我是 Sunny， 看到了没有？现在 Sunny 在哪里呢？有看到后面这边吗？在南港火车站的 CityLink 这边。那这边呢？有 A、B、C 三栋 ，A 栋呢是办公大楼，然后 B 栋是万怡酒店 ，C 栋呢就是有看电影的、啊，还有逛街，还有很多餐厅，那可以在这边用餐。那今天呢 ，Sunny 呢要来介绍这家餐厅呢，是在万怡酒店里面哦。这家餐厅 Sunny 吃过，觉得真的好吃，所以要来推荐给大家。而且重点呢，这家餐厅呢它是有机器人送餐哦，很新颖，很好玩。那这边的交通也很方便啊，高铁啊、台铁还有捷运，那所以交通呢非常的方便。这边也有停车场。那现在呢就跟着Sunny一起进来 B 栋，我们往 B 栋方向走去万怡酒店，然后带大家看看要吃哪一家餐厅。现在呢就跟着Sunny一起进去吧，走吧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就从 B 栋这边进来，那可能呢要坐的是电梯。那我这边的电梯好像这边可能这边就可以进来了。好，欢迎酒店有哪些呢？你看哦，月亮的是港式料理，还有呢哦，它还有旭日餐厅是吃 buffet 的，再来呢还有大厅的酒吧。好，现在呢我们今天要来吃的是这一家月亮餐厅。月亮餐厅，好，跟着Sunny一起进来吧。我去，所以这边呢电梯呢只到七楼，所以我们呢要从这边呢穿过去到另外一个电梯，然后到八楼。所以七楼这边呢就是我们刚刚看到吃饱费的地方。好，我们再过来这边呢就是万怡酒店的 lobby。 好，坐电梯咯，按上楼到八楼。好，到八楼了，出来。没错，就来万怡酒店八楼呢。这边呢，今天Sunny要吃的是月亮。那看到月字呢，代表什么？代表就是广东菜。那用餐气氛真的很不错呢，空间很明亮。那这边的基本消费呢，一个人呢茶资呢是90块起。那这边有必点的就是烤鸭，烤鸭呢一定要天前预定哦。今天的烤鸭我们重头戏，绿色饼皮是菠菜芝麻糕，那里面搭配是黄瓜酱、青木瓜丝，搭配下方的酱料是我们的金蒜烤鸭酱，口感偏微辣。红色饼皮是刺葱、红萝卜，那里面包的是我们的哈密瓜加桂花、奇门果，搭配下方的配料是我们的蜂蜜荆棘酱，口感偏清爽。棕色饼皮是全麦饼皮，那里面包的是传统的甜面酱、黄瓜及葱段。旁侧的鸭皮跟鸭肉可搭配右方的花生跳跳糖做搭配，那有解腻的效果。谢谢你，请慢用。
看过一轮的菜色，是不是看起来很美味？但吃起来呢，上一次的烤鸭呢，我发现啦，烤鸭呢，它每一个面皮呀、啊，它有菠菜的、啊，有红萝卜的、啊，还有全麦，就每一种皮呢包四份，所以我觉得呢，最好呢就是四个人来会更好。如果你人多的话，可能啊，就是你可能没办法每一种的皮面皮都吃得到。但面皮呢，我觉得是很 Q， 然后重点它的那个烤鸭，它的皮真的是好够脆的，很脆很酥脆，然后肉呢也有一不会太干柴，这样烤萝卜糕也好好吃。下次来呢也可以点。再来呢，它是小点呢，我觉得来呢也可以点几道，因为它很特别，像比方说松露春卷。其实一般外面就比较少吃到，然后还有蛤蜊烧麦，它是整颗蛤蜊虾肉，吃起来呢也是非常非常的特别，而且很清爽。鲜虾饺啊、那个皮呢也是很晶莹剔透，里面的虾肉其实很扎实，也非常好吃。那它的甜点刚刚有没有看到？我不是玉米，它的玉米造型，它其实是个甜点，杭之甘露做成的奶冻这样子，吃起来呢也是很特别的。今天Sunny的妈为你介绍了这家月亮餐厅，希望你会喜欢。那如果呢你还没有订阅我频道呢，记得按订阅哦，开启小铃铛，按赞，然后别忘了错过我们每个礼拜六的影片哦。那今天Sunny的妈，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我们家的招牌菜系蒜香脆皮鸡，黄色搭配的酱也可以做使用。那上面那一道是青柠焦糖松板猪，建议搭配柠檬片一起食用，会比较偏清爽。黄色的话是清蒸的石斑鱼，是我们今天的季节食欲的部分。